前几天我们去拍那个送货的 vlog， 然后请我同学来帮我拍。那时候去 seven 买的这个给我，干炒芭乐干，我没有收钱，这比想象中好吃很多。爱上了吗？我什么都可以质疑你，但就不能质疑你的胃。你吃成这样是有原因的。那先看一下它，先看真台主表演，怎么样？狗都不吃哎、欸，招牌。有点脱飘，试试看啊。哎，我今天不点脱票超痛苦。顺势做不出来啦，不能点，不能不点。对于新手来讲，不点脱票完全 OK。对老手来讲，不点脱票太痛苦。好怀念大学，来当陈玉鲁的同学吗？那你就可以回鲁大学。完全脱不了。痛苦，完全没有脱标，这人怎么李小龙啊？上天下地的，我确定有。不脱飘都能赢他们，我确定这个一定要点。If you're ready now， 我觉得一步点一半没有那个脱胶保持度的意思，就是你把它点的越满，你的脱飘能保持的角度就越完整。而且简单来讲，那个是目前看起来是一定要点满的。为什么会有这个图啊？是道具图吗？我靠！啊，他黑到我根本不知道那里有柱子。We got the number one, we got the number two, double over the pool。
那不能编图了吗？可以编图的那个是手游，那个不是，我肯定是漂移。我要撞一下，我撞了。不过觉得韩国赛区竞争比较激烈吗？还是其实都差不多？我觉得都差不多了。我讲真的，我觉得我现在打跟我十年前在 TSO 打的状况差不多。你现在还要吃饭吗？二九吃个中餐呢、啊？我靠，挺稳，这个 Victor 谁啊？Victor 之前会抖操作小细节那一位啊，真的假的？是同一个人吗？真的吗？这么多人叫 Victor， 哎呦，看你还是看到撞到了。